今天的风有点大，你们听没听到这个呼呼的声音？这边有2只，冲出来很多海鲜啊！大毛蛤了，看这一大一个，这一个更大，这个得有1斤多。这边还有一只，不过这个好像碎了，这个就不要了。不过可能是活的。这看这只也个头也不小，这只不大，不要了。这边还有2只，哇，这一个还张口了呢。啊，这大毛蛤了，回家给它切个片儿，生呛一下，就直接就吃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张，今天又来赶海了。就那个这一片沙滩吹的还可以啊，赶紧到里边去看看吧。我刚才看到有一个脚就露在外边，我把这个石头给它掀起来，哎，果然是一个大八爪，看，大爆头。比我的手臂还要长，这一条有3斤多，回家爆个头，上货啊！看好了啊，来，记得哈，来海边只要带一瓶盐就行了，别的不用带。看这看出来了啊，看这竹蟹虫，哎，看一个啊，来。1、2、3，出来了啊！看这鼻子，哎呀，这个头也不小，看大不大？这个大渔网，估计在海里边得待了10多年了，看这颜色都变了。算了，给它带走吧。像这种鳗鱼叫七星鳗，刚下来就发现它了。它身上有一层粘液，它游的也非常的快，抓的时候不好抓呀，太滑了啊！它还会倒呢。哎，跑了，哎，抓到它了，手都拿不住，看手上全是粘液。这条不小，回家可以做个红烧了。走吧，到前面继续找。这边还有一条比目鱼，刚才还在吐水呢。看到我，它不动了。看，这种鱼它非常的懒哈，你不动它，它就不动。太小了个头，我们这里叫比目鱼。太小了，放生吧。这片沙滩货还是挺多的，这个海星也挺漂亮。这触角还在动。是活的，刚才看到一只海鸟，饿了，就把它放在沙滩上喂海鸟吧。看今天的潮水很大，到里面去看看。看到这个小伤口了吗？这就是它的呼吸孔，里面必有货。看啊，来了，上货啊！哇，太小了这个。算了，不要了，到前面去找大货。一看这个路线就不一般，看它就躲在这底下。根据多年的经验，底下一定有货，躲得还挺深的。哎，在这儿露着眼睛了。这是一只大毛叶螺，个头还不小呢。哇塞，哇，看这一只。缩的挺快的，还呲水，可能是还没喝饱。看这个头，看这小眼睛，它就喜欢藏在这种沙滩上。